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康。在前几集或者应该是几个月之前，我有跟大家稍微介绍一款插件，叫做 Animation Composer。那它里面有内建很多一些很酷的转场，你只要拖进去，那你的 PR 就可以直接实现一些你可能要调动很多 transfer 才能做出来的转场。那另外的话，它本身也有带一些很酷的一些音效库。今天要来分享另一个，我个人觉得音效库算是更多更全，然后呢，它也有一些什么 motion graphic 啊，然后一些 HUD， 甚至一些我们所提到转场滤镜都有的，而且重点是它是免费的。好，那它是正版免费，我不是在弄什么盗版破解的之类的。OK， 好，那这个东西叫 Motion Bro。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我们马上来稍微讲一下吧。首先，我们先打开这个 Motion Bro 的这个网站，那这个网站的网址我会放在影片的下方，那我们就点开就可以了。那首先呢，我们第一个步骤不是什么 free preset， 这里有3个东西啊，那你可能会搞不太清楚，我们就按下面这个就好 ，download extension。download 完之后的话，它就会出现在这一边了，就是它其实下载蛮快的。不过呢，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extension， 我们点开来。然后把它拖进来，你会发现它的档案很特别，它叫做 ZXP 档案。ZXP 是什么呢？正常来说，我们用 zip 档应该是开不太了。对，你如果是用 zip 格式打开的话，它是开不了的。那另外呢，我们就需要另一个东西叫做 ZXP installer。好，在这里。那 ZXP installer 的话，我一样连结会放在影片下方，你们可以自己去安装一下。其实这个很简单，就点一下，然后这边会跳出来，然后安装一下，很快很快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来稍微讲一下如何安装好。打开这个 ZXP installer， 它会长这样，就这样，没东西了。好，我们先叫出刚刚的那个文件好了。我们把这个 Motion Bro 这个 ZXP 拖进来。对，有一件事情要稍微提醒哦。我们这边的话 ZXP 它的一个安装路径不能有中文，像这个本机的话这无所谓，因为我是放在低潮，所以这个应该是写低潮才对。那如果中间可能有些什么中文字，像说什么某某插件之类的，或者是一些什么特效，就中间可能你的一些资料夹路径是有中文的话，那它可能会安装失败，所以这一点你要稍微注意一下。不过你也不用太担心说放很奇怪的位置，因为这个 Motion Bro 安装完这个东西就可以直接删掉了，所以就是在安装的时候，你记得路径就是要放在没有中文的一个位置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，这个就代表说已经安装好了。安装好，那我们就可以直接把它关掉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打开我们的 PR， 这边要再补充一下好像因为是最新的版本，那它好像是需要 15.0， 那大概就是 PR 2021以上的版本才可以去安装。所以如果是版本不够的话，我个人建议可以去升级一下。如果你装那些预设包，好像就只有一些音效包可以使用。好，那我们就打开一个新的一个网站。那这边的话，应该会有一个 Window， 这边有一个 Extension。我们把这个 Motion Bro 打开来之后，就会看到一件事情，就是好像什么都没有。好，那这个东西他们就写说，你的预设包还没有安装，所以说呢，你要按这个 Setting。好，打开这个 Setting， 然后我们看这个 Change Path， 然后呢，我们就开始选一个资料夹。那我们可以这边随便找个地方都可以，就是哪一个槽都无所谓。我们就开一个资料夹，好，那叫 Motion Bro， 那我们就打 MB， 好，我们就要选这个选择。它这个讯息代表说它已经设定好，但是它没有发现你有装任何的预设包，所以说请去安装预设包。那我们就按 OK， 这边都无所谓。OK， 好，这边的话我们就先关掉。那我们接下来刚刚一直提到预设包嘛，所以这边我们就要来装一下预设包。这边有一个叫 Free Preset， 直接点开来。好，然后呢，这边有 PR 的预设包跟 AE 的预设步骤都一样，所以我就示范一个就好。那我们这边就是有很多这个预设包，那这边可以选择价格。就是自定义价格。那如果你是个人用的话，就是直接按0就好。对，那这个如果你是商业用的话，再用到15。好，我们就直接，因为我之前买过，所以他就写再次购买。那他会输入你的email， 密码的话，你稍微填一填就好，就不用太在意。那我们就可能随便 ，OK， 好，注册 ，OK。就随便乱填就 OK 了。这个时候你的信箱就会收到它的一个邮件，我们就点开我们的信箱。好，我们点开来之后，我们会看到这个讯息啊，你已经购买，然后我们就按查看内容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就按下载。那下载的话，你会发现，怎么那么小，只有745bit，对，就它可能连1KB 都不到，对。好，我们看到这个东西下载好了，我们打开来，你会发现它只有一个 README。那简单来说的话，它会导引到另一个 Mega 的连接这边。那你会发现，这太麻烦了，就是你购买整个流程就
只有得到一个 Mega 连结。那我这边的话，我先把 Mega 连结先丢到我影片下方啊，你们就直接点开来啊。当然，你们如果想要体验一下这流程的话，也可以这样做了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就回到刚刚我们预设的一个资料夹，对，就是我们设这个预设包会在这边。我们的话就全部把它移到这边，然后全部夹缩在这边好了。好，那解压缩完之后，我记得应该就不用再另外点开，就是给它放在这边啊。当然，你一些其他东西是可以直接删掉的。好了，我们打开我们的 PR， 然后呢，我们这边 Windows Extension， 然后一个 Motion Pro， 就是刚刚开过的。我们接下来就可以看到，哇，这边就有一整排东西可以使用。好，那我们首先呢，我们先来示范一下，就是一些我觉得蛮喜欢的一些东西，像 Graphic 就是一个类似那种动画的东西。一种图形动画，那我们直接按 Apply， 然后它就可以使用了。使用的话，我建议就多点几下吧。然后呢，那这边有个 Edit， 然后这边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打说，应该中文也可以。好，然后上面也可以改。那这边的话，其实有很多东西是可以动的，像是我觉得有几个很万用啊，像底下有一些这种闪亮亮的东西，我们就给它加一下。它就会有一种闪亮亮的效果。那这个大小的话，你可能还要再稍微调一下。另外的话，可能还有一些我们刚刚提到那种 HUD 的 element， 我们直接加一下。那这边的话就会有一些那种很帅的特效。那再来的话，还有很多这种转场，我们把它加一下。好，我们这边就可以看到了，这边就有一个稍微这样的转场，会有一种这种撕裂的感觉。那当然我电脑可能还不够性能好，所以可能有些东西不能太顺。OK， 不过呢，整体来说的话，我个人觉得都还蛮不错的。尤其可能有些东西是需要绿幕啊，但是呢，你却不需要用到绿幕，就直接在那边按 Apply 就可以直接达成，我觉得算蛮方便的。好，那另外的话就是我们这边点开这个资料夹，有另外一个音效库，对，那音效库我个人觉得还算蛮方便的，就是你这样 Apply， 然后它就直接跑出来了。当然，这种音效我个人觉得比较偏向于电影啦。其实像台湾的一些片，就是你可能要类似这种比较有点情境的效果的话，我个人会比较推荐用这个。好，那整体来说大概就是这样了。那今天的影片的话就先到这边。那喜欢的话帮我订个阅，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，可以在影片底下留言，或者是来 DC 询问。那大概就是这样，那我们就下一次再见了，拜拜。